宋王爷被困寿州城，高君宝挂号逞威风，双锁山收下了刘金定，不料想得了那谢家的封。刘小姐关心降副主，带领着人马是离了山峰，立杀四门他的刀法勇，修容刀打败了于道红。于道红无言去见那豪望的面，上高山请头陀老恶僧，两国不和把这刀兵动，这一场恶战地裂山崩。西门外要来一块平川地，挖下了72个险马的坑，高大帅才3丈6，里外都用着彩缎子蒙，再安排25万人工马，五色旗红黄黑白青，现马坑前绊马索，现马坑后边捆将的绳，摆下了5星8卦迷魂阵，他南唐要会100万的兵，驼头来在帅台上，令旗100左右步兵。关东方本是甲乙木，木字大旗一片青，上打一把青罗伞，下找一对青罗兵，青人青马青旗号，青盔青甲青凋零。从正东跑来了55,555匹青鬃马，上坐着55,555个青头巾的兵。四员大将头前站，那青脸大汉的长得凶。关南方本是丙丁火，火字大旗红彤彤，上打一把红罗伞，下找一对着红罗兵。红人红马红旗号，红盔红甲红凋零。正南方跑来了55,555匹红鬃马，上座招55,555个红头巾的兵。四员大将头前站，红脸大汉的长得凶。关西方本是庚辛金，金子大旗闪金星，上打一把菠萝伞，下着一对菠萝兵。拨人拨马拨旗号，拨盔拨甲拨凋零。从正西跑来了55,555匹拨鬃马，上坐着55,555个拨头巾的兵。四员大将头前站，拨脸的大汉的好威风。关北方人魁水，水字大旗立在了空，上打一把黑罗伞，下找一对黑罗的兵。黑人黑马黑旗号，黑盔黑甲黑凋零。正北方跑来了55,555匹黑鬃马，上坐着55,555个黑头巾的兵。次元大将头前站，黑脸的大汉的好英雄。正中央乌鸡图一杆大旗黄登登，上打一把黄罗伞，下找一对黄罗兵。黄人黄马黄旗号，黄盔黄甲黄凋零。正中央跑来了55,555匹黄鬃马，上坐着55,555个黄头巾的兵。次元大将当中战，黄脸大汉气势凶。老头陀摆好了迷魂阵，又来了金定女英雄。刘小姐催马提刀闯进了阵，好意思弩箭立了雕弓。往上看看不见那星辰日月，往下看我看不见那迷蒙蓝星，往前看看不见那阳关大道，往后看看看不见那种家英雄。只见那刀枪剑戟纷纷立，只见那旌旗招展似雷鸣，刀来枪往震天响，杀声四起血流红。刀砍摔台拦住断，驼头这里吃了一惊，记起金砖13块，
刀劈金砖碎伶仃，六金钉大破迷魂阵，留下了英名表表英雄。